好，我们以族法定人数现在开会，我们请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好，程序发言有几个？来举手一下好不好？来登记好不好？好，来登记。好，两分钟好不好？好，三分钟哈，好，一个人三分钟哈。好，来登记登记。哇，你议事录歪成迄落。议事录呀，议事录。好好好。好，现在我们有委员登记程序发言。好，那因为程序动议要优先处理了哈，我们现在就请林委员为周发言。谢谢主席了哈。那我们今天这个程序发言主要是针对一件事情了哈，因为对其他要列为下一次院会，不管是报告事项、讨论事项，我们都没有特别反对的意见，只有一件，民进党所提的增列一个人事同意权，关于 NCC 的这个增列的这一个人事同意权本党有意见了因为有新的一些事实出来了我们看到这几天就看到这个总统府被害，然后流出一些电邮email 里面特别提到 NCC 说将来要找亲历的学者，然后以后 NCC 的任务呢主要要处理敌对的媒体这样的说法。那到目前为止都没有得到澄清啦所以主要是针对这一点。大家都知道 NCC 是所谓的独立机关， NCC 的组织法里面而且还特别它比其他独立机关更需要什么呢？超越党派独立行使职权。我记得它在组织法里面还特别规定NCC 的成员三年内不能有参与政党，其他的独立机关像处转会还没有写得这么明确，处转会只写说要独立行使职权，超出党派。 NCC 里面还规定说过去三年他不能参加政党这个委员所以意思就是说 NCC 更需要独立行使职权超越党派。那现在这个电邮还没有被解释清楚我们的这个总统府也好，行政院也好，也都当事人总统跟行政院长是当事人都没有说清楚之前，我们明知道说如果照那个电邮所说这一些委员将来就是要当东厂的打手，他已经讲明在里面了，所以我们这些亲历的学者将来要干什么呢？就是要处理敌对的媒体这样子写在那边，总统府行政院都不否认我们要来这边行使这样同意权，我们行使得下去？明知道他要去当东厂的打手我们来给他行使同意权来同意，哇，做不到，做不到。今天他如果没有这个电邮，我在这边挡 NCC 行使同意权，老实讲叫我阿公被强力抗争，老实讲有时候我还做不太出来了。我们在委员会也审查过了我们也没去抗争怕你是有这个电邮出来，而且讲明的说这些是亲历的学者将来要处理敌对的媒体他们的任务，那你陈耀祥这个主任委员呢就要负责沟通这些亲历媒体的委员要去处理敌对的媒体。那么林委员，我们没有铃声，我实在超过了半分钟没办法接受，所以今天今天是这样，其他的提案我都没有意见，
我们就通过这些提案，就给他通过这个议程，将来院会就给他排。但是 NCC 这个人事案坚决反对了，没法度了，没法度接受了，拜托了。啊，这个暂缓，其他的给他通过，我都接受。谢谢。时间的问题哈，拍谁？来，来，过来，第二位，第二位是蒋万安委员，好，来。主席、各位委员，我想今天我们在程序委员会看到这个要增列 NCC 处长会的人事同意权，那等于下一个院会很有可能下周二就要进行表决。我想在这边我要特别提出来，因为这两天我们看到总统府内部文件外流出来，里面特别就有一封谈到 NCC 里面被提名人他们是青绿的学者，而这部分甚至大大的讲到要他们上任之后针对特定媒体要来处理。我们今天在审这样的人事同意权，在上一周我们也委员会进行了讨论，接下来如果在这些这么极具争议的人事案里面，包括总统府、包括行政院，甚至被提到的这几位当事人都没有出来对外说明、解释、交代清楚，而立法院今天就要急着增列，下周二进行表决，我想这件事情我们没有办法进行下去。我们不是说不给任何机会让政府部门相关人士出来说明，但是现在看到的是全部神隐不否认，那是不是坐实了这邮件里面所讲的所有事情？ NCC 是必须要超然独立行使职权，而我们立法院眼睁睁的看着这样的事情还要进行去表决，我想我没有办法接受。第二件，今天下午立法院长就要召集协商，我们希望院长能够就这样争议的人事案能够召集各党团甚至 NCC 的被提名人来进行说明，我们来协商，不要急着在这个时刻就要增列，然后下周二就要通过这样的人事案。当外界都提出这么多的质疑，事实都没有厘清之下，我们希望院长请大家来厘清相关的事实，如果认为这个内容是不实的、是杜撰的、没有发生过，那也请勇敢的站出来说明清楚。我想我们的主张、我们诉求今天的议事草案不要审定，我们请院长在明后天召集协商，就人事案请当事人说明清楚，礼拜五我们再将所有的议案确定，不急着这个时候马上就要就这么争议的案来进行表决。以上，谢谢。好，谢谢。那我们请第三位林奕华委员发言。主席好，各位同仁哦。上个礼拜呢，事实上包括因为我在教育文化委员会哦，我们都到了 NCC， 到了交通委员会一起去做 NCC 相关委员提名的质询呢。但是呢，按照程序，当然也许本来今天是该这样走，可是因为冒出了这所谓的总统府电邮门的事情，让我们觉得是一个台版的危机解密哦，所以我们就再次的把那个文字跟大家念一下。他说呢，其中有关新任的 NCC 委员里面三位，好，一位是主秘，另两位是亲绿学者，好，而且呢是智达说，这位智达大家知道，再来要当政务委员哈，所以是要升官当政务委员。说两人偏绿，然后可以配合处理特定媒体啊，这个真的不需要厘清一下，到底是不是？当我们
在面对这个事件，看到不只是资安问题，我觉得它根本就是宪政问题。刚已经提到了，对于民主国家来说，所有的独立机关，它是应该要超越党派，必须要维持立场的超然。可是我们却看到了，从这个事件中所揭露出来的，难道现在担任独立机关的委员要做思想审查吗？因为这是思想审查，他是什么样的政治立场，他对于特定的媒体是不是可以来配合做相关的处理。我觉得这么严重的事情，今天在这边我想不是一个政党的意见，我觉得是立法委员身为我们应该帮台湾帮中华民国把关我们的民主，把关一个独立机关的一个超然性的时候，我觉得这时候不应该先让一些事情水落石出，我们再进行 NCC 委员的审查，才是一个比较符合也比较正当的一个程序吗？所以今天我们在这边提出，为什么希望能够先暂缓这个人事案的审查，绝对是站在维护台湾的民主以及一个独立机关的超越性。要不然像之前不管张天钦的事件，那是事后发现他要针对特定的人去做东厂的行为，或是我们也一直在质疑包括李进勇担任主委中选会的公正性，那现在我们是在事前就知道了NCC 现在提名的委员，若根据这个部分，若我们不了解是不是事实的时候，那这时候我们没有去把关，我觉得是立法委员的失职，因为是在还没有投同意权之前，我们就看到了疑似的这样的一个内容的时候，更应该要让内容清楚，我觉得来进行人事案才是比较妥当的。谢谢。好，谢谢。我们请第四位范云委员发言。主席好啊，针对刚刚三位委员对程序的发言啊，我有两点看法。第一个，关于那个所谓的报道电邮啊，那总统府就已经澄清说这是变造的文件，请大家不要随之取物。那如果国安真的发现这是中共跟在地协力者的话，我们先立法院堂堂把这种已经宣告是变造的文件拿出来做实质内容讨论的话，不就等于我们也在帮助这个可能是中共担任在地的协力者吗？好，不知道这三位的就是说企图是什么。第二个，你们针对里面提到的学者做人身攻击，说人家有党派性，刚好这两位学者我都认得，一位是台大的优秀的新闻所的教授，一位是师大的。那这两位你去看他 上次给我们的资料里面都说是一个媒改社的成员，媒改社是做台湾媒体改革的，你去 Google 一下媒改式的历史，他是针对蓝绿不符他的理念都会大力批判的，请不要拿一个不实的东西在这边做人身攻击，所以我强烈反对这样的程序发言。谢谢。好，我们程序发言结束。好，来，来，林委员，你别猛下了，完全无法接受范委员刚刚讲的哦。不是我们指控，今天不是我们指控他是偏绿学者，是电邮里面自答说他们两位是偏绿学者。好，变造，现在哈，我们的刑事警察局正在调查啦。老实讲哈，你说他变造哪一部分我们也不知道啦，不然干嘛要调查啊？所以我们刚刚特别讲到说疑虑啦，我也不敢讲说那个全部每一个字句都是真的，但是现在已经介入调查咯。如果他是一个假讯息那就直接总统府就出来开记者会说假讯息完全都是假的，根本没有那个电邮。现在总统府的回应是怎么样？他说这个电邮里面有部分有被变造。哎呦，啊，咱做立法委员做遐久啊，这句的意思是啥？这一句话的意思是说，
我没有否认那个有那个电邮啦，但是那个内容可能有经过变了一些字句啦。那我们现在质疑的就是这个啊，欸，拜托你告诉我们哪一些是变造的，哦，自答不是自答讲的，是谁讲的啊？不是奇迈，那是谁？或是没有啊？里面都把名字自答、奇迈、哈、史哲、林锦昌这个名字都点出来，媒体也去问林锦昌说你有没有见过史哲？林锦昌说有。史哲，你有没有见过林锦昌在谈那个文化部部长的事情？史哲说有见过，但是，但哎呦，啊，你是惊我讲哟，哎，但是史哲说啊，其他的不便奉告，当事人到现在都没有否认啦，说里面指称的事情啦，只是说不便奉告啦。所以我现在讲的意思就是说疑虑嘛，就疑虑啊 ，NCC 啊，既然哎，这个不是我们自己国民党拿出来的东西呢，这是按总统府流出来的东西，现在没有否认哦，是刘建新还是谁的笔电被害了嘛？啊，这令侬知嘛？啊，被害了以后有没有变造？讲清楚，我们只要求就把哪一部分变造。如果这一部分这一个部分说自答讲说这两个亲历学者将来当选以后要处理某个媒体啊，这一句话是变造的，我们马上撤回，赶快来同意。啊，你就出来证实嘛，说这一句这个自答没有去讲这些话，你就出来证实啊。哎，这个对国家影响，现在 NCC 要通过，好啦，每个委员哦，都应该对每个媒体，不管他是绿、浅绿、深绿，好啦，那个林委员，通通都应该用同一个标准。你都无得询问你个呐，好啦，已经时间到啊，大家加，我别个讲啊，大家加进来啦，来啦。问在你忍耐嘞，你们要通过一个当场打手的委员嘞，我们在忍耐你嘞。啊，都境外势力骇客进，你怎么用境外势力？单的呼应，安尼不成。还没调查出来，你就是讲境外势力，还是你们内部斗争？随随便便。现在刑事警察局都还没调查出来，你怎么知道是境外势力？怎么样来，你怎么想怎么样？所以我们现在来，林委员，你现在准备？我的建议，希望怎样？这个有争议的部分是。不要审定这个议程交，我们下午就会协商，就会提出来。其他的真的我们没意见。那我们其他先处理嘛，这个等一下就会表决嘛，好不好？好，来，我们不给你表决了，我没有你表决了，不表决了。好啊，没讲。我们接受哈，不是我们因为以往延长会议到六点，好啊，六点以前请大家排一排。以往哦，程序委员会。碰到稍微有争议，交由院会来审定他的议程，我们也接受。好，啊，因为让程序委员只有十几个人。好，你如果院会经过表决，大会表决，那是最高权力机构嘛，但权力来源在于院会，那我们真的也没有办法了。表决在院会也不是第一次，常常要表决。以往民进党的朋友。常常讲说，我们不要在这边实质审查，哦，这只是程序委员会，我们当然也接受这样子。我提醒大家，所以这个杯葛是在杯葛这两位教授，很清楚，就是在杯葛这两位教授，不要去提什么电邮，不要去提什么东厂，不要去提什么张文清。这个电邮是你们内部跑出来的。这两位教授，你们这样羞辱他，只因为自达羞辱他，好不好？只因为一个骇客作为，是黄自达羞辱他，不是我们羞辱他。直接自达讲的，自达，我们请自达来，好不好？予以呼应，谁知情？是叫黄自达吧？好啦。这句话是黄自达讲的呢，不是我们讲的。说他亲历学者，那你说他要处理特定媒体。黄自达讲的啊，这两位教授，我讲的，我们连认识都不认识啦。你变造哪一部分？你爱讲啊，沈花卫，你变造哪里？哪一部分变造？啊，所以我们现在在调查嘛，刑事警察局正在调查。刑事局有疑虑，我们希望他，哎，你现在就。
马上通过，马上表决，然后这些委员还没调查出来就通过了。我们希望调查，有嫌疑不用调查，要不要调查？啊，你跟他也要去表管你啊。好，所以那个立法委员要讲道理。刘委员。那个刘委员，好了，我问你一句话啦，啊，张天青那种行为，你要拿回来立法院再表决一次，要不要啊？啊，对，那社会有公理的呢。来，这两位，人家不能接受就是不能接受。这两位教授被你这样，啊，你去随便提一个哈，阿萨布鲁哎啊。哦，这两位教授是阿萨布鲁吗？这两位教授是阿萨布鲁。阿萨布鲁是自打奖的。这两位教授阿萨布鲁是自打奖的。啊，那个是骇客编造的啊。啊，你信以为真？你是自答吗？现在问题是人家自答也没有出来说他没讲这句话。问题是这两位教授，黄自答到现在都没有否认。他都没有否认。黄自答有否认吗？是你管碧玲在帮他否认啊？名字给我一下，两位教授的名字给我一下。来来来，我跟你讲啦，来，独立行使职权超出党派哦，大家知道他的意思是什么了。不管哈，你是绿还是蓝呐、啊，不管你多讨厌中天，多讨厌哪个媒体啦，我们不是都讲政党要退出媒体 ，NCC 要公正，对所有的不同意识形态的媒体，我们要行使我们NCC 的委员先制定自己说预设立场。教授王维金教授跟萧其宏也是教授嘛哈，你看连我都不认识他们，怎么可能我们也不认识他？那怎么会是情侣？我也不认识他，那就不会是情侣。啊，是自打奖的啊，那就很超越了。人家自打奖说他们是情侣学者、啊，那个是骇客编造的嘛？啊，你就要相信。现在还在调查。人家已经讲是骇客，你说骇客，但是他现在还在调查。啊，你就刑事警察局教授嘛？我在司法委员会问的。里应外合啦。刑事警察端了。啊，也被刁诈，你这个都要甩锅。来了，休息一下。啊，动不动你们内部斗争，哪里有甩锅？一下说中共的骇客。休息之前。确定了吗？中共吗？中共的骇客吗？还是国民党帮去帮你们害的？还没调查呢，啊，你就讲那是假的。好，我们开会哈，到议程处理结束为止哈，延长时间到议程处理结束为止。那现在委员的办公室有任何事情，赶快回去办，我们休息。我就坐到主席台了。
哎呦，好啊啦，讲煞就好啊啦。
好，我们继续开会哈。现在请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来，赶快宣读会议议事录。立法院程序委员会第十届第一会期第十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9年5月10日。你们就是要这样子。中午12时至12时18分，地点红楼。这个有疑虑。作为动场打手的学者，你们自己讲。宣读本会第十届第一会及第二次会议事录，决定事项一审定本院。我们只是要求说，第十三次会议等一些时间，事项均让他可以澄清通过。各党团政列部分，民进党怎么样在走？一审草案讨论事项一，把所有独立机关予以删除，当作行政机关及顺序依民进党团政列部宣读完毕。我觉得啊，你议事录我们目前哈并没有书面表示异议哈，那现场有没有异议？要书面了哈，如果没有，那我们议事录确定。好，请宣读议程草案、报告事项及执行事项。立法院第十届第一会期第十四次会议议事程草案，时间中华民国109年5月22日星期五、26日星期二，难看呐、啊！至下午6时，地点这个吃相难看。报告事项一，宣读本院第十届第一会期第十四次会议议事程草案。我的民进党是无人啊哟！消防设备人员，我们大学里面，我们研究所里面没有其他学者。赖品妤等邻居运动产业发展，他明明就有疑虑。委员会审查，人家说他亲绿，他准备要当打手。法制委员会审查，亲绿我没意见呐。性别工作平等啊，但是哦，要当打手这个更严重。八至十二委员吴世耀的啊，你亲绿你没有讲出来，在头脑里面也没有人知道了。学校建教合作实施及建教啊，现在直接讲出来说他们要将来要工具化，把 NCC 当工具，把独立机关当工具，打击异己，打击条例交司法及法制政党，打击政治对手，打击敌对的媒体。十五委员，这个就是你们的 NCC， 你们的独立机关。邱志伟等邻居，这个跟张天钦有什么不一样？三委员会审查，十七至十八委员陈雪。张天钦用促转会当作工具，把独立机关工具化。要来打击政治对手。动员准备法交外交及国防委员。全国人民都没办法接受。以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你们现在再来一次。委员叶玉兰等邻居，刑事诉讼法交。你们过来祭拜。奇怪了，永远都不会学到教训呢。教育及文化三委员会审查，二三委员会找等邻居，找不到比较好的人呢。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为什么现在已经是事前都知道了？保全及发展条例，教育你跟我说，他上任了，做了一些行为，那现在事前我们不知道，那行使同意权也没办法，人员选举罢免法没有办法预知。现在是预告，说这两个委员将来就是接受陈耀祥的指挥沟通，准备来处理敌对的媒体。三二至三三委员过过，这样你们还要给他通过？委员会审查。国际金融业务条例交财政委员会审查。我们学校里面都没有比较好的人啊，学者、传播学者，这些学者都没有比较好的学者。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一定要当打手。处罚条例交交通委员会审查，最低工资法交。民进党的民主委员会审查，因害防治法。这些人秉住是安那样，独立机关是这样的。三九委员赖回元等凝聚精神卫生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四十委员郑立文等凝聚中华民国刑法交司法法制委员会给他们调查的时间。温玉霞等凝聚让他们来澄清。委员会审查啊，说哪一些是假造的，把它讲清楚。四三委员苏志这一部分假造的，那就卫生环境委员假造的澄清清楚，刑事警察局敢出来讲啊，这是假造的。然后经过认定，张浩禄等凝聚行政区划法，那我们也接受啊。现在是疑虑重重，疑云重重。品质管理法，你们要强行要通过委员会审查。四九至五零委员核心政策局，交通及建设部组织法，八月份才上任 NCC 的委员，社会福利及卫生，他就要赶着赶时辰。委员吴玉群等废止，有疑虑啊。凝聚点试法、公务人员考试法、专门职业及技术人员考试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五五委员蔡玉妮撤回前提之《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案》，请院会同意撤回。五六监察院函请审议监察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审查。建议民进党，反正你们在立法院多数。环保署农委会、经济部将来把独立机关里面超出党派独立行使职权的字眼删除。劳动部就像你们说要删除那个国家统一权一样嘛。那就把它删除嘛，将来的独立机关就没有受这个限制。你要夺绿也可以，夺蓝都可以。蓝的执政就派蓝的人清算绿的媒体，绿的执政就派绿的学者清算蓝的媒体。大家希望的是这样子。
6744至676卫福部、教育部等含感谢呢，独立机关是这样子，会处理 NCC 是这样子的，内政财政，那我们就来修法，教育及文化交通等会含、哦，你们就应该提修法，把独立机关组织法里面相关规定，超出党派独立行使职权，都把它拿掉，都把它当作行政机关。民国专属经济海域及大陆交通法，要什么派都可以啊，政务任用、政务人员随便你们派。委员周顺密的凝聚中华民国刑法交司法及法。五路独立机关这几个字啊，就像你们在五路台湾独立一样、啊。交通管理处罚条例，你们在五路台湾独立，五路独立机关了、啊。委员林淑芬的凝聚废弃物让人看不起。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七委员张浩禄的凝聚所得税法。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国民党党员提议增列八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防治及纾困振兴特别条例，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财政两委员会审查。9至11委员吴思辉等凝聚职业灾害劳工保护法、劳工保险条例、传染病防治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12至16委员翁崇军等凝聚毒品危害防治条例、贪污治罪条例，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劳动警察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农村再生条例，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警察奖章条例交内政委员会审查。17委员许志荣等凝聚最低工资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18委员洪孟凯等凝聚跟踪骚扰防治法，交内政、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审查。19至20委员陈昭明等凝聚消防法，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天然气事业法，交经济委员会审查。21至24委员谢依凤等凝聚农民健康保险条例，交经济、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审查。强制汽车责任保险法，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儿童及少年福利与权益保障法、劳工退休金条例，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民众党党团提议增列25至27跟踪骚扰防治法，交内政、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审查。特殊教育法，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产业创新条例，交经济、财政两委员会审查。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增列28至32平均地权条例、不动产经纪业管理条例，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工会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国立大学院校物基金设置条例，交教育局文化委员审查。公职人员训练办理法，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咨询事项甲行政院答部分以本院委员咨询部分宣读完毕。好，因为吴委员登记发言，那我们报告委员会哈，议程草案报告事项第42案提案委员有来函撤回，所以我们予以删除。那议程草案报告事项执行事项，我们就修正通过。接下来请宣读议程草案的讨论事项。讨论事项1至8案院会通过。9中华民国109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附属单位预算营业及非营业部分审查总报告案，议事室增列。10司法人员人事条例条文修正案。11司法院组织法条文修正案。12行政法院组织法条文修正案。13法官法部分条文修正案。14宣誓条例条文修正案。15国家机密保护法条文修正案。16保险法条文修正案等案。17至19大陆交通管理处罚条例条文修正案等案。20国民党党团建请组成决议，建请蔡英文总统就职后，在安全无虞条件下，择期亲往太平岛视察驻守人员与岛屿建设，敦促东沙岛太平岛战备准备计划，宣示我国捍卫南海疆土决心，请公决案。21国民党党团建请组成决议，建请海巡署与国防部积极强化东沙岛及太平岛战备准备，以强化东沙岛太平岛驻岛与执行巡护任务的能量，提升维护南海主权与捍卫渔权功能，落实南海海域巡弋任务，宣示我国捍卫南海疆土决心，请公决案。宣读完毕。好，我们请发言登记的委员，好，请吴玉琴委员发言。啊，谢谢主席。民主进步党立法院党团，针对第十届第一会期第14次的议事日程，拟请5月22号礼拜五议程讨论的事项列序，列案顺序如下表20案，待会请议事人员协助宣读。那另外5月26号礼拜二增列同意权行使事项。上午进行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报告审查，行政院函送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委员提名名单，更换提名专任委员杨翠为主任委员，叶红玲为副主任委员，专任委员彭仁玉为兼任委员，另提名王真勇、林家焕、陈宇凡等三人为专任委员，新提名徐伟群及蔡志伟等二人为兼任委员，请同意案。下午
进行本院交通、教育及文化两委员会报告审查，行政院函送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委员提名名单，陈耀祥为委员，并为主任委员；翁伯忠为委员，并为副主任委员；林丽云、王维金及萧其宏为委员，请同意案。是否公有当，敬请公决。谢谢。好，我们请宣读哈。本院民主进步党立法院党团针对第十届第一会期第十四次会议议事日程，请五月二十二日星期五议程讨论事项增立案顺序如下表：二十案，一、中华民国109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二、农民退休除金条例等案；三、外役间条例等案；四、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等案；五、监察法删除条文案；六、保险法修正案等案；七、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条文修正案；八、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条文修正案等案；九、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条文修正案；十、运动彩券发行条例修正案等案；十一、公务员惩戒委员会组织法修正案；十二、公务员惩戒法部分条文修正案；十三、行政法院组织法条文修正案；十四、国家机密保护法条文修正案；十五、司法院组织法条文修正案；十六、法官法条文修正案；十七、司法人员人事条例条文修正案；十八、宣誓条例条文修正案。宣读完毕。还有十九、二十两案哦。第十九，本院国民党党团建请决议，建请蔡英文总统于今年五月二十号就职后，择期亲往太平岛视察驻守人员与岛屿建设，宣示我国捍卫南海疆土决心，请公决案。二十，本院国民党党团建请决议，建请海巡署与国防部积极强化东沙岛及太平岛战备整备，提升维护南海主权与捍卫渔权功能，落实南海海域巡弋任务，宣示我国捍卫南海疆土决心，请公决案。宣读完毕。好，我们有第二位登记发言的委员郑立文，郑立文郑委员不在。好好，那我们刚刚所宣读的讨论提案，各位委员有没有异议？照吴玉琴委员的提议，有无异议？好，没有提，没有异议哈。那我们就通过。好，我们五月二十二号礼拜五讨论事项就修正通过。那本次会议的讨论事项总数内容及顺序已确定，其他提案我们就不再处理，并且增列五月二十六日礼拜二上午进行促转会的同意权之行使事项，下午进行通传会同意权之行使事项。好，就通过。好，那今天这个开会哈，我们看到就是说有其他政党的同仁哈，在这里表示不同的意见，而且退席抗议。那基本上就是针对我们的讨论事项当中的 NCC 人士同意权，他们要求我们不要进行同意权的行使。他们所引述的资料呢，是总统府经骇客哈偷取变造后的资料，信以为真，然后要来干扰我们国会的议事程序。本席是认为说，我们必须是一个成熟的国会，如果轻易的是用假讯息或者是变造的资料就可以指挥我们的国会，那我们也对不起人民。那更何况这次所被针对的学者专家，很显然是素有众望的学者专家，我们可以在未来行使同意权的时候表达支持或反对，但是也不宜在今天的程序委员会就用被变造过的假讯息来给予羞辱。所以本席坚持会议要正常进行，是维护我们绝不能轻易的被可能的境外势力干扰，乱了国家的大政。我们必须是一个成熟的国会，也为了捍卫一个成熟的国会，
不应该轻易的对学术界的知识分子予以羞辱，所以我坚持会议要在干扰中持续进行，好，特别予以说明。那谢谢大家的支持哈。我们现在讨论事项都已经完成处理，我们请宣读人民请愿案。人民请愿一函送本院相关委审查者六案。二一请愿法第四条之规定，系属议题诉讼或书院之事项者十案。三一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六十五条第二项规定，函转机关处理者十一案，宣读完毕。请问有无异议？好，没有异议，我们就通过。有无临时动议？没有的话，我们散会。好，谢谢大家。